被猫抓伤案例。2021年7月25日，我去探访朋友时，被他家里的猫抓伤了左小腿，流了些血，当时轻忽了，以为是皮外伤，只涂了姜膏在伤口上。隔天伤口开始发红肿痛，走路时小腿有拉扯的感觉，家人非常担心，劝我去打破伤风疫苗，但我对原始点有十足的信心，自信可以处理，无需借助西医。7月27日，自己按推臀部原始点，发现第二点特别痛，痛点用暖贴24小时温敷，接着在患处周围按推寻找压痛点。由于有伤口，处理时除了按推他处体伤的原始痛点大开关外，还需处理患处周围的压痛点小开关，采用深按的方式，同时清理伤口脓液以助修复。除了在伤口周围1厘米处找压痛点外，患处骨旁甚至延伸到远端都要一一找出压痛点，予以按开，并用吹风筒吹热后再涂姜膏温敷。另外再喝生姜水及吃姜丸补充内热源，用姜粉拌姜膏涂抹在伤口周围。用原始点认真处理后，伤口复原得很快，7月28日疼痛减轻，7月29日红肿开始消退，8月4日几乎痊愈，可以跑步了，8月30日伤口完全修复，所有症状解除。7月27日处理前，左腿外侧，左腿内侧。8月30日伤口完全复原，左腿外侧，左腿内侧。